家好，我是 Sharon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要去 snorkeling， 可是这个还没有到时间。我现在在尝试要去 snorkeling 哦。然后我们觉得很冷，下水后觉得很冷，要不前面再。他去本家本沙里。谁？大概指的地图就本家本沙。本家本沙。你好像很下面滑过。Forum, and then you have land back. This one is already locally extinct. Maybe you can try around Indonesia or 很大浪哎，真的有这些酒店是我们来把我们送走的。看不到海龟，要下雨哦，很大浪哎，真的，越来越大。带你去尼泊。看到乌云，乌云。嗨，要不然你等一下，你呢？吃晚餐。哦，又突然按掉那边。哦，那边停电。看到见过。可是，哦，亮回来了。要到了，加油！今天没有得出海，我们本来要去那个 Base of Perhentian 的，但是风浪太大，取消了。我有书诶，你要吗？
哦，耶！要出去海边玩，法，要去海滩玩。还去海滩了。今天一整天都是阴天，等一下还会打雷下雨。希望浪不要太大。OK。那。看呀！浪很大嘞。前面那个只会拍照。前面那个只会拍照。我来了。你要去右边看。我帮你在左边。对，酒店的工作人员讲，这个天气还好。小雨。那什么？那是爱尼孤独走暗巷。这个我没骑过。而且还飘得很远去哦！我天哪，好大雨 Later. 好大雨！哎，会撞到它了，真的哦！哦，要撞到它了。我们到了。我们过去了。真的好大雨！今天就先这样啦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订阅一下哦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